大家好，熬猪油到底是用油还是用水？今天我就告诉你正确做法，又香又没有异味，放1年也不会坏。熬猪油，猪板油是首选，价格便宜，出油率还高。切好的猪板油直接冷水下锅，打掉浮沫后再煮3分钟左右，再重新起锅，倒入相当于猪板油1/3的清水。加过水后，猪板油受热更均匀，不会糊锅发苦。中小火熬大概半小时左右，待猪板油微微变黄并大量出油，这时候加一点姜片和葱段增香。继续熬到葱姜变黄即可捞出油渣，放猪油的容器里加几粒花椒和黄豆以及1小勺盐，最后再用滤网过滤一遍，这样猪油就熬好了。自然冷却后放冰箱凝固，吃1年都不会坏。拌面、拌饭、炒菜都特别的香，油渣再放上自己喜欢的调料，也特别的好吃，还是小时候的味道。抖音。